先给它搭出来，要不等下底下会太浓了。来，你一半我一半啊，来。大家好，我大雪，今天带着虾王一起出发下完了啊，期待今天雨下多多。好，出发了啊！一大潮，你看这个大就比较大，雨也比较温柔。啊，时间就到这边了啊，已经换好了啊，现在开始拉鱼了啊，期待今天雨下多多啊！哎呀，哇，下来了！哎，前面有球！哇，烂！到什么了？最后一个。第二包第一条，前面也是水果鱼，两条水果鱼，晒的肯定抓不到货了。今天亏了，渔网会的伤，也没有抓到几条虾。那个水果鱼等下回去解开。捞。好，这个换虾王已经回来了哈，今天没有怎么货，这刷了几条虾，几条水果鱼都放在那边，留着过年吃吧。刚才一个朋友他还没回来，他都也拉了几条，现在也马上回来了，是刚刚寄回来了，哇，这么多啊！少运。这一包1斤吧，3斤哈。没有抓到货，又损失了一箱鱼丸，坏了一箱。好了，只有这几条了，底下没有了。几条，这几条给它解开一下，就不要拍了，这里鱼丸就不要拍了。哇，这条比比虾高大啊！猪切，圆圆的，你看，两个角是红红的，圆圆的，你看像一个球一样。好了，先不拍了，底下没有货了。哦，这里还有一条水果鱼，我们就这里鱼完了。好了，现在就不要拍了，来看看今天中午哦，今天中午只有这些。今天做好这些水果鱼，还有这几条虾，只有抓了这几条，今天亏了，还有几条皮皮虾。好，整理鱼吧。好了，现在2包鱼丸都整理好了哈，这三块的等下给它这个弯部给它拿掉，这个上竿等下拿去再装新的。好了，现在过去吃撒饭跟午饭一起吃了。就是撒饭跟午饭一起吃了。渔民们就回来就是随便吃一点，有填饱肚子就可以了哈。你也吃吧。好，我吃。要不那就这样。啊，你也吃吧哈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换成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下个关注点赞。拜拜。